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6月20日，公司第几台早起新闻，我是洪敏珍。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国内疫情的消息。昨咱增加127例本土个案，已经小煞7天，拢无超过200例。这也是3级警戒以来本土案例上介少的一天。指挥中心也宣布，对6月23开始开放，捌伫咧5月初9进前捌注过头一支 AZ 疫苗的民众，会当来注第2支。新冠本土确诊病例数下降，指挥中心宣布，19号增加127例本土病例，以新北市81例上侪，过来就是台北市30例、桃园市8例、新竹县3例、新竹市、基隆市各2例，另外也增加20例死亡个案。在这个时候是绝对不能够去放松，我们才可能把这个疫情把它控制好。你稍微一放松，稍微一起来，那又是一个一大段的时间要去清理那会变成造成很多的一些困难。就伫国内启动大规模做新冠疫苗了后，到19号死亡通报已经累计49例。根据指挥中心的了解，到目前为止无发现死因甲做疫苗有关系。接种后的3日的发生。那里面20例为75岁以上的长者，那当然都属于年龄偏高，那有慢性病，那司法相验解剖且有正式报告的有4个案例，那年龄介于70多岁到90多岁。那初步的死因是以心血管疾病或慢性病史，如支气管性的肺炎相关。近日，世界卫生组织宣布，统计到各国的印度病毒株已经加做全球流行的主要病毒株，比过去任何病毒株的传播速度更较紧。地处指挥中心为去年10月起到今，拢总完成278例病毒基因定序，其中英国变异株又按占上大件。最多的还是我们英国变异株199案哈，那另外南非变异株、巴西变异株分别是6案跟4案，那另外也有这个跟布桃相关的加州变异株19案哈，以及就是有这个菲律宾这边有一个跟巴西株比较接近叫 P3 的这个变异株哈，有2案。那印度变异株到目前还是5案。另外，指挥中心也宣布，后礼拜3 6月23开始，将陆续配发 AZ 疫苗到地方政府卫生局，和5月初9捌注过第1档 AZ 疫苗的民众会当开始注第2档，有估大约6.7万人会当注。记者综合报道。好消息来讲，这个月初6，美国参议员来台湾的时阵，捌承诺讲会捐75万剂疫苗予咱台湾。因若昨外交部证实，美国会伫咧今仔日尾暗仔计将送予阮250万剂 Moderna 疫苗。那外交部对此是真诚意表达感谢。因若咱的指挥官陈时中也讲，确实有影有感受到咱和美国的真友谊。火机起飞，载着真侪人的愿望。美国政府伫咧美国东部时间19早起宣布捐250万剂莫德纳有风射予台湾。咱个驻美国代表萧美琴伫咧田纳西州的曼菲斯特机场代表台湾接受，随由华府的专机运送回国。外交部诚挚感谢美国政府捐赠疫苗给台湾，并且将原来本来是6日宣布给台湾的75万剂的疫苗的数量大幅增加到250万剂。美方以实际的行动来协助我国政府以及全民对抗疫情，这也展现了美国对于台湾坚定的支持跟高度的重视。我国表达诚挚的感谢。美国自原本宣布的75万剂增加到250万剂，咱外交部一直到确定飞机起飞了后，才对外证实，并且表示感谢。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讲，美国在台协会处长李英杰进前讲过，台美之间是真朋友、真性情，咱真正有感受到。我们对李大使讲的真朋友、真性情，我们真的有感受到。为了要争取时候，这批疫苗由美国起飞直接来台湾，安装伫咧20尾暗下到桃园国际机场，这也是国内一边上大批入来的新冠有风射。记者综合报道。最近要是有一寡找无感染源的本土个案，卫福部即马是开放民众会当来买快速体检的试剂，家己踮厝来做体检。药师公会虽望赞同这项做法，不过也指出有一寡欠点。卫福部是药师呢核准5间居家抗原加核酸快速体检的试剂，上紧这礼拜伫咧药妆店、医疗器材行、
便利超商、药局就会当来买。毋过呢，这药师工会提醒，快胎试剂伊的品质甲使用的方法真歹管控，而且店家也无医师人员伫咧遐教人安怎使用，有一寡疑虑。食药师是建议有胃病高风险的人才来使用，那验出是阳性，就要赶紧去体检站进一步来做采检。过来，咱来关心天气。今日受西南风的影响，水气霸甜，高雄甲屏东地区要特别注意会上大风。因为今日早起，高雄有一寡地区已经做大水啊，到阵来去看云图。今日方面，瓦金落雨的范围会扩大，苗栗以南会有地震雨。气象局也针对高屏地区发布大水雨特报，也有7个县市的大雨特报。若受西南风震降的影响，气象局也发布高温特报。东南部地区会靠小风，大台北地区等等7个县市高温会来到36度。若拜二开始受风面影响，全台湾拢会落雨，西半部甲东北部会有地震雨甲雷公雨，西半部可能达到大雨甲大水雨的等级，提醒乡亲得爱特别注意天气变化。过来，咱来讲美国西部甲西南部10几个州，最近这天气是烧忽忽，温度超过40度，附近的水库这水情真暗，水位已经降到有史以来上界的纪录。以凉爽舒适的气候出名的加州旧金山湾区18县温来到摄氏40度，卖场的家电部门冷气机卖价卖花补货，带着囡仔去公园耍的家长，耍无几分钟就热甲挡袂牢，准备要回去厝的。I didn't think it would be this hot. I mean, I come here all the time, but today is just like really. The surface of the ground is super hot. 一礼拜以来，美国的西部甲西南部10几个州，拢在一波热浪的影响下，早时8点就出现超过摄氏37度的高温。日头落山了后，暗时气温依然是降袂落来。以凤凰城为例，46度的高温已经继续一礼拜啊，到暗时也有33度。对加州到蒙大拿州，侪所在拢有破纪录的6个高温。棕榈泉55.56度。盐湖城41.57度，加州的4个直落出现今年以来上高温54度。亚利桑那州、内华达州、犹他州甲加州拢发布高温的警戒。This is early to have this much of a heat wave. It's happened before, but it's not that common. And if you look at the Death Valley's climate over time, we still haven't hit the 134-degree temperature that we hit back in 1913, which is our record. 这么热的天气，佫可花无落雨。湖北的水库水位也拢无够，加州第2大水库奥罗维里湖水位比2019年低50公尺，只有3/5的储水量。奥勒冈州、犹他州甲内华达州也做有相款可换情形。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今仔日的报纸看什么大代志？带乡亲咱斗阵来去现报纸来看联合报。台中地方法院的法官张延新有写文章，讲前一阵仔伫咧审刑事局搜索票的申请书的时阵，发现警察用简讯骑马坐的资料锁定嫌犯的行踪，认为有疑虑。指挥中心表示，这案会搁再来查证，强调简讯骑马坐的资料袂当提供予警察办案做使用。来看《中国时报》。WHO 警告讲，新冠肺炎 Delta 变种病毒已经成做全世界主要流行的病毒株。现此时 Delta 伫咧英国甲德国是拖了真严重。美国总统拜登呼吁因的国民，大约还有3.5个人还未注册第1剂疫苗，就要赶紧去做。来看《自由时报》。防疫保单因为疫情卖了真好，根据金管会的统计，到6月16为止，防疫保单投保的这个量已经有674万件，投保的金额超过38亿，已经赔3500多件，总金额已经赔2亿7200万。再来讲，台北市政府昨公布好心肝诊所注疫苗的调查结果，也各有处罚的名单。市长郭文特是表讲，小和兴诊所提85罐的疫苗，是民进党的立委高嘉瑜打电话去卫生局要求的。不过高嘉瑜出面表示讲，伊只是转达诊所有需要疫苗的这项需求。小和兴诊所也讲，因只是拜托高委员做选民服务，而且这做的对象拢有下资格。
台北市政府19下晡公布诊所违法注疫苗案的调查结果，讲疫苗报号小核型诊所的过程有立法委员郭家儒的介入。有中央级的某民意代表跟黄局长转达这个诊所小核心诊所这个疫苗的要求，然后黄局长呢就把他的这个要求呢转给这个这疫苗的 PM 就是专员蔡专员。我看那个报告上面写的是写高嘉瑜的，不过是这样的我相信他一定有他的说法。那他们也表达说，为了要保护孕妇还有这些新生儿，希望能够尽快的施打疫苗。核心的需求我们转达给卫生局之后，黄世杰局长在短短不到10分钟内就迅速回复说没有问题。所以从头到尾我们都觉得这个只是转达选民澄清。郭家儒强调，诊所迄边当初是讲会用伫1类到3类的人员，而且迄当阵卫生局长嘛答应了真紧，所以认为因嘛真支持这件代志。这中是拢无施压的问题。另外，伫复兴馆诊所的部分，6月初7是有一位吴姓科长核发15罐，6月初8诊所搁再提出要求，这摆伫科长的同意之下核发100罐。吴股长呢，他就基于第一次6月7号呢，基于就是说小核心已经有给过诊所施打，而且他们也就有填具这个施打意愿书，也认为是属于这个合约的诊所了，合约的一个医疗院所，所以在6月7号就由他自己就同意了。台北市政府讲，6月15之前，市府是无同意诊所来做疫苗，所以有违反到迄当阵的规定，嘛违反到公平的原则。而且伫复兴馆诊所的部分，伫核发进前是无透过医事系统来做诊所人数的确认，所以会来处罚。处罚名单包括卫生局长黄世杰、蔡姓专员、吴姓股长甲1位科长。除了黄世杰毋是政务人员，会另外处分，其他拢会检讨行政责任。规个案件阁会送廉政委员会审查。记者郭碧君、郑派文台北报道。再来看国内本土病例数，昨咱增加127个新的本土个案，台湾本土病例数即阵加起来，计共有12680例。来看各县市的病例数。即马全台湾的病例数超过4000例的县市，包括新北市有6095例，台北市4192例，超过100例的县市，桃园631例，苗栗523例，基隆市279例，彰化县254例，台中市187例。另外，死亡个案昨咱增加20例。即阵全台湾本土的，佮加上境外的病例，计共有13896例。这的资料拢是今日早起疾管署上最新的统计。来讲做疫苗的顺序，即摆也传出中央甲地方无共调，引起讨论。台中呢，伫咧昨替13000外林长来做疫苗，不过指挥中心表示讲，林长并毋是防疫第一类接触的人员，已经有甲台中市政府秃头提示过。不过台中市长罗秀燕讲，伊是指挥官，全部的责任伊会总担起来。那婚林馆这边也要开放给林长来做，而且殡葬业者也会使代成做。在伫排队的人中，台中市的林长领先站台，予市府的会议接获做疫苗名单。我们来打也是有一个带动的效应啊，就是说老人家他不会害怕嘛。当地林长认为，先做会当起带头的作用，也毋过中央认为林长无属于防疫期间，可能接触着病者的第一线人员，也反而影响台中75岁以上长者的权益。接触居家检疫、居家隔离者的第一线的人员为限。我是台中市的防疫指挥官，我做的决策我会负完全的责任。面对这期市长罗秀燕讲要更专业，婚林馆也第二做，除了林长排列注册名单，殡葬专业人员也投入。所有的连长来规划纳入我们整个接种的对象，殡葬业者这284位也列入
婚姻强调会做些了后，补充中央同意，毋过也有人反对林长先做。高雄三川里长曾庆坤就认为，林长虽然是里长的助手，毋过婚约期间已经大量欠借甲李明接触，建议将要不要留予更加需要人。这样一般大楼来讲，他们只是投放在他们的信箱里面而已，所以不会直接与人做接触。中央强调，林长无属于第一线接触人员，高雄也无特别接破注册名单，北市认为起因拢是疫苗无够。依序列推，因为这一次的疫苗真的在数量上非常的有限。坦白讲，今天的问题还是台湾疫苗不够嘛，台湾疫苗够，这些当然是问题。中央解释，无管林长也是其他地方工作者，拢爱看实际情况，毋是以身份来区别。提醒地方政府也是爱先做切通报中央，搁心情监视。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疫情有袂少学校的毕业典礼拢改伫咧线顶办，来看学校是安怎结读卡，互学生一个难忘的毕业典礼。也有家长互囡仔踮伫咧厝穿制服来参加，做伙来看。来源来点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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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看你来看看我。学校雄雄停课也因等到休热，就要毕业的国三学生黄竹竹伫厝内底参加线上的毕业典礼，看到影片，受到真侪上课情形。我们班的人吧，就是其实大家都感情都很好。竹竹毋是厝内底今年唯一的毕业生，高三的哥哥黄雄甲小学6年级的妹妹婉玉，相款以线上的毕业典礼结束高中甲国小的生活。连同学都没办法聚会啊，都没办法聚，然后就最后看毕业典礼的那个直播的时候，就有看到老师们的鼓励的话，所以蛮感人。跟学校就是一般那种正常的那种毕业典礼，就是差很多，所以就是比较没有感觉。有实际毕业典礼的气氛，三个囡仔拢讲看线上的毕业典礼无靠。伊妈妈认为讲这是一世人的回忆，伫咧厝内底也使有伫学校的感觉，为是叫囡仔穿着制服专程来参加，也送着家己制作的影片甲礼物。告诉他们说，这就是人生，人生本来就是会有所遗憾啦，对啊，那就是只能把握每一天，就是珍惜当下啦，然后把握每一段缘分。疫情之下的毕业季无目屎，也有同学相染，也有翕相的情形。对着学生来讲，难免有遗憾甲失落。也毋过疫情之下的线上毕业典礼，可能无聊，也真可能有创意，拢互今年的毕业生有着非常特别的毕业的回忆。挥手。对着镜头，跟着老师、师长们说再见。再见喽，同学，拜拜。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新竹湖口这2天有40多户民众在徛过水道头，一拍开流出来水，唔但黄，而且阁有汽油味。为少民众转家己解去买水来啉。自来水公司表示讲，这可能是进前工程伫咧遮咧做，会紧来改善，也会来参详安怎赔偿。水塔内底水黄，而且敢若有一站油浮在顶悬。民众发现新竹县湖口部分地区这2天的自来水，唔但看起来真垃圾，闻起来阁有真重的汽油味。水的味道就是汽油味很重，那颜色我们是用肉眼这样下去看，在水塔里面的感觉，它就是好像是汽油的那个稀释过的颜色，整桶这样看起来的颜色是这样。对，那味道是很刺鼻，就是整个家里弥漫都是汽油的味道。经过反映，自来水公司嘛已经派人来到现场勘查，初步了解，因为17迄天，水公司伫附近有进行工程，有可能是上尾施工的无水利关系，才造成这款状况，会负起相关的责任。集管水本来主要是做排放，那但是有发现到说可能有少量的水因为阀没有关紧而进入一个支管，造成这一次民众反映的一个事件。部分的用户认为说有造成一些损失的部分，台水公司会再跟这些民众来做一些认定及后续的一个协商。自来水公司讲，这届受影响的大概差不多40户，目前建议民众先把水道头拍开，让水流掉一部分了后，才开始使用。刷落来联络受影响的用户进行协调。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中国袂少城市即马拢向商业化快速伫咧发展，毋过伫咧身心障碍设施即部分煞对无着阵。坐轮椅的人要出门是拢真无利便。新世代的身心障碍者即马是徛出来表达诉求，强调因和一般的民众无啥物差别，只是需要加一寡理解甲包容。
伫家路，老先生坐电动轮椅伫慢车道慢慢啊行，身躯经过真侪机车，但红灯的时阵，就互人包围伫个隐忍的声音甲废气当中。这是中国上大的都市上海。现代化启用之下，无障碍设施并无周全，真侪坡道设计无好，人行道是下搁溪，搁互共享脚踏车占掉咧。坐轮椅的人上街路是千万难，一般的人搁叫是因是真少数。2公里之外的地方，大家还是挺少有人能够真正去到比较远的地方。轮椅人士其实目前还是在入学啊，以及就业层面还是会受到一些阻碍的，所以确实大家很难看到，但并不代表他们的人群很少。31岁影音部落客赵小姐因为得到小儿麻痹，11岁开始就靠轮椅行动。伊家己拍影片对我介绍心脏者的生活甲困境，得到袂少回响。伊的这场生涯捌因为甲能力无关系问题受影响，不过这常常发生。有人被大厦取消录取资格，有人互青云人用话来补助。不过，对时代演进，也慢慢有人愿意关怀帮助。39岁黄小姐认为，这卖处境已经有较改善。10几年前我出行的话，很多人都会就看到一个像异物一样，他们觉得很奇怪啊，怎么来了个轮椅？但是现在出行的话，基本上大家都是用一种平视的目光，也不会太关注。另外一方面，就是一些地铁的服务方面，可能也会比以前更好了。长期为身障者发声，鼓励行出家门的北京折摊者之家创办人文君，2年前伫云南大理考察的时阵，因为家己要通过轮椅坡道，互汽车挡掉咧，驶道时阵摔入停车场死亡，互身障朋友心真痛。如今部落客赵小姐甲电商员工黄小姐，拢毋是点点的一群人，因勇敢向官方反映各种无公平甲无方便，要继续捍卫轮椅族安心上街路一个基本权益。公司新闻是会中。因应气候变迁，澳洲呢是减排温室气体，也对2011年开始伫Queensland实施碳农业。不过，这煞影响到当地真侪做事人因的生计，致使当地人口流失，也引发争议。对这看起，规片土地拢是种金河番薯，这是澳洲东北部的昆士兰。为了要应付气候变迁，减少排碳量，自2012年开始实施碳农业，盐湖山造成其他的农牧业者无法度生存，人口外流。These bush towns or communities, they're struggling as it is without another nail in the coffin. 过去出产羊毛加牛扒为主的帕罗郡，是澳洲政府进行碳农业的地区之一。到2020年年底，8年来种碳的利润已經有4000萬澳幣。鹽湖也至少有400位民眾要徙到其他所在，影響當地經濟。We had a 10-year drought prior to that, and we didn't see those big declines during that drought. 所謂的碳農業是藉着種樹啊，由樹啊吸收二氧化碳進行光合作用，並且將吸收的二氧化碳得到樹根，佮送轉去土壤內面。要讓二氧化碳轉去土壤內面，就袂當增加農業或者是畜牧業的排碳。因為樹會放出甲烷，農業用的機械愛用到柴油，這攏是農業甲畜牧業互人認為造成氣候暖化原因之一。而且土地和企業收走種樹化，也過一段時間才會出現淨碳的效果。We're carrying something like 38% of the carbon units that are sold in Queensland. So yeah, that's a massive, for a small population of 1,500 people, to basically shut up shop on all that production of that land. 鹽湖當地伫咧經營碳農業業者認為，居民早伫咧進行淨碳項目進前就已經離開，這賣碳農業又吸引一寡人來遮住，所以碳農業伫咧當地是一個正受爭議的問題。公司新聞陳思彤編輯。天氣報你知，今日日方面瓦緊，中南部這雨會落真粗，尤其伫咧高雄甲屏東，就要特別注意會上大雨。因若拜日開始受到鋒面影響，全台灣攏會落雨，提醒鄉親就要特別注意。咱做伙來去看各地的氣象資料。咧北部溫度上低28度，上懸36度。
来看中部温度上低26度，上悬31度。伫南部温度上低26度，上悬31度。东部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金门平阳马祖26度到30度。啊，再来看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乡亲收看，我是敏珍，咱大家拢保重身体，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